OK，同学们，今天我们来学这个小数的乘法啊。所以，比如说我有一个问题是这样哦，8×4.357。OK，我们有这个三位小数的问题哦。所以这个其实最好呢，你就把长一点的这个小数我写了先哦。所以4.357再乘以八。OK，然后。乘法表啊，8756，8540，40加5就45，83/24，24再加4，28。然后这个小数点记得写哦，这边有三位小数，所以你就写小数点在这里。所以84/32，33/34。所以34，所以记得要写回这个哦。OK，小数就是这样子做而已。